各位仙友，欢迎观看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番外篇。莲池旁几盏绿雪后，天空彩霞飞舞，帝君看了眼流光起身向后花园走。别说凤九激动，就是连宋妹心也是兴奋的，能见到帝君出剑打斗的机会不多。连宋看了眼帝君笑了下，汤和没想到在战场之外还有用武之地，这是和你的小情敌正面交锋啊。帝君没说话，眼角里有私笑。连宋觉得但凡有凤九在，帝君的身上就多了些暖意。走在后面的凤九笑话流光，汤和剑一出来你就得趴下。流光，我又不是被吓大的，不过我要是受了伤，你得救我，凤九正好挖坑埋了你。两个人斗嘴的话飘进了帝君的耳朵里，帝君却好似听出了些别的味道，回身看向凤九，眼神幽深。凤九甜甜的一笑追了上去。柏林树下，帝君和流光衣袂飘飘的站着，谁都没有说一句话。流光褪去平日里玩世不恭的样子，此时就是个白衣翩翩的美少年，看向帝君的眼神沉静如水。帝君不出剑，流光是晚辈，自然是不敢先出剑的。待苍河飞出，追风像是遇了良友，玄光一动也飞了出来。人未动，追风和苍河相碰，只一瞬的剑影，树上的飞花簌簌而下。帝君飞身借剑，银色的剑影又飞了过去。这一剑帝君用了三成力，流光接了这一剑，帝君倒是有了玩会的兴致。追风汤和几个回合下来，九天变色，一时飞雨雪，一时落日又回升。天宫各处的人都不知道太神宫里发生了什么，谁也不敢来询问，只有司命和程昱一路疾走赶了过来。待看到是帝君出了苍河，司命激动地道，托小殿下的福，我竟有机会看帝君用苍河。凤九脚下一边移动一边抬头看着，回司命，好说好说。几个回合后，帝君斜看了眼凤九，苍河加了些力量，剑花飞旋，直奔了流光而去。流光误判了苍河的方向，苍河从下弹开了追风，横在了流光的胸前。帝君随即收了剑，看向流光说了两个字不错，落了地。连宋本以为帝君苍河出手教训下小情敌，两剑把流光打倒，没想到帝君好兴致，打了这么久，他看出帝君大概用了三成力。不过流光能接了帝君这些回合，算下来那天在青丘如果帝君不出苍河，自己和流光不一定谁赢了。凤九见帝君落地，从崇林手里接了茶给帝君送过去，看了眼天色问帝君，今日还考我剑法吗？帝君，明日吧。几个人向外走，流光扯住凤九伸出手，我受伤了，给我包扎下。凤九见他手背上有个小口子，见了点血色，哼了下道，皮毛伤，大男人包啥，白凤九，小伤才会死人的。凤九懒得跟他啰嗦，从地上抓起一把土往上啪啪一拍，青丘都是这样治的。帝君回头时，正看见凤九在给流光拍手，从他的位置看过去，两个人的头挨得很近，流光还在笑。帝君觉得刚才真应该砍那小子一剑。连宋看着帝君的样子低声，看来有个伤是好事。帝君看连宋的眼神是本君不屑，自命通透得很，看出来帝君的脸色，想去提醒下凤九，程昱擅自拦下他，看了眼帝君，这不是才能看清自己的心吗？遵命，也是好的。天色渐晚，连宋几个人告辞出宫，程昱拍了下凤九，好机会，好好把握。凤九，我现在的目标就是早日飞升上仙。程昱，上神都不重要，诓了人也不耽误你飞升上仙的。凤九送了程昱走，回来时仲林已经领着流光去请殿了。仙官崇林给流光安排了离帝君寝殿最远的一间。流光笑他，我这寝殿是不是不在太成功的范围了？仲林客气道，太成功从不留客，平日里没准备，你见谅。流光也只笑笑。凤九回到书房时，帝君递给他茶水，那手上居然有两条血口子。凤九慌张道，这是怎么弄的？帝君，可能是剑划的。凤九，我太粗心了，去找药。帝君，抓把土不就行了？凤九边走边回，那怎么行，会留疤的。帝君看着匆匆去找药的凤九，觉得连宋那个花花公子肯定受过不少的皮肉伤，虽觉得这样做有些不光明，不过知道自己和流光是不同的。帝君眼角有了笑意，月色笼罩下的太成宫一片静谧，凤九粉色的身影像飞花样飘进了帝君的寝殿。这个药只能凑合用，天明我去找穆芙蓉做药膏。凤九急匆匆地说着话，坐在了帝君的身边，把帝君受伤的手放到自己的膝盖上，
凤九用手取了药粉，小心翼翼地撒在伤口上，然后用自己纤细的手指像蝉翼一样的轻轻涂抹，那种微妙的感觉渗进肌肤。帝君感觉自己的血液像是万马脱缰奔腾着，寝殿里烛光摇曳，暗香浮动。凤九温柔的声音：疼吗？帝君胸腔里的一块尘冰就像是落进了雾气飘散的温泉里，几十万年征战杀伐，踩着累累白骨进了太晨宫里，第一次有个女子摸着她看都懒得看的鞋口子问她疼吗。帝君低沉的声音：疼。凤九：没事，我吹吹就不那么疼了。凤九把帝君的手放到唇边轻轻地吹着，他被帝君的手缓缓地牵着，就吹到了帝君的眼前。凤九抬头，帝君眼神温柔似一汪碧水，帝君伸出手抚上凤九的脸颊，看着他亮若星辰的双眸，缓缓向前，微微停顿，双唇轻轻地吻在了凤九的额头上。凤九怔住，握帝君的手轻轻地颤抖，片刻，帝君的手又走在凤九的脖梗上，温热的气息就吹在他的耳畔。凤九心跳加剧，紧张又期待，他听到帝君粗重的喘息声，附在他耳边，对他说：九儿，我。轻轻的敲门声，仲林，帝君。流光晕过去了。什么？凤九放下帝君的手，向门口走去，帝君轻轻的一句：我喜欢你。后院，流光唇上一点血色都没有，脸色苍白，人没了意识。凤九摇晃流光，可他一点反应都没有。凤九，药师呢？仲林，去请了。凤九看着毫无生气的流光，想起了自己救他时的样子，对仲林身边的小仙官道：你快去趟十里桃林，找折颜上神，说我要他来救人。跟过来的帝君看了眼仲林，仲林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小仙官过来给他送云被，见他已经晕在门口了。帝君看着他肿起来的手臂，画出了匕首向手上扎去。凤九，要放他血吗？上次我放过，折颜说不管用。帝君像是没听到凤九的话，匕首划破了肿胀的手臂，黑红的血液流了出来。帝君手里的匕首轻抖了下，不多时流光醒了过来，药王近前看了他后道：你中毒了，是帝君放血救了你。流光看了眼帝君，露出个笑容，轻轻说了句：谢谢。匆匆而来的折颜上神看过，对凤九道：神仙也是会被吓死的，我一把年纪了。凤九不好意思的摆手：我看他已经不行了。折颜上神看过，凤九才知道，应是流光手背上的伤口沾染了不干净的东西，他的体质又很特别，引起了中毒，晕死了。凤九想起流光叫自己给包扎伤口，他抓了把土给敷了上去，还使劲地往上拍了拍。凤九一阵心虚，正想道歉，流光倒先说话了，泣血的声音：白凤九，我早晚得死在你手上。凤九，我不是故意的，谁叫你这么矫情呢？我们都拍土的。流光看见帝君手捏匕首看着他，手背上还有伤。帝君哦了声：我的手也受伤了，九儿说拍土会留疤，给我抹了药粉。凤九的脸上火辣辣的，感觉做了亏心事被抓了，空气里都是异样的感觉。沉稳的仙官重临送走了药王，折颜看着帝君的眼神颇耐人寻味。帝君回折颜上神的眼色，按照重临的理解应该是：对，我就气他呢。折颜留了药，叮嘱凤九夜里看着他，如果夜里不发热就应该没事了。帝君看了仲林一眼，重林对凤九道：女君，我可以照看他，您回去休息就可。凤九心里有些过意不去，看着流光苍白可怜的眼神，一到帝君身边拉了下帝君的衣袖：那我照顾他一下，帝君累了先回去休息吧。帝君盯着他看，伸手帮他挽了耳发，眼神却有些冷，回了声好，离开了。好了，今天就讲解到这里，如果你有不一样的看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见。